白天不怎么咳，晚上咳到睡不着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很多人以为是晚上气温降价的原因，其实关系不大。真正的原因呢，是因为睡觉时平躺的姿势，导致鼻腔中的分泌物倒流到咽喉，引起了刺激。首先可以把枕头垫高，让喉咙形成一个斜坡，避免分泌物堆积，从而减轻咳嗽。第二，及时用药干预也是十分重要的，可以试一试灵丹草颗粒，它的主要成分是灵丹草。早在几百年前就发现可以清热解毒，经过现代研究，还发现灵丹草有抗菌、抗炎、抗病毒等药理作用。提起它的有效成分制成的灵丹草颗粒，可以清热疏风、解毒利咽、止咳祛痰，适用于细菌和病毒引起的咽喉炎、扁桃体炎、上呼吸道感染等引起的肺热咳嗽、咽干疼痛等症状。咽痛明显的话，用法上可以稍作调整，试一试直接含服。当然了，即使没有咳嗽，平时也要注意保暖，加强锻炼，规范作息，提高身体免疫力，这样才能减少呼吸道疾病的发生。